排爆手细菌卫果断拔掉点火管，导火索瞬间被引燃。为确保安全，他必须在导火索燃尽、触发未爆弹爆炸前顺利下山，并躲到掩体处。但下山路陡峭而险峻，未爆弹引爆前，他能够成功跑到掩体后吗？戈壁深处，陆军某合同战术训练基地，这里每年有多场实弹射击演训任务。由于训练基地自然环境复杂，有时炮弹击中目标后，没有满足引信的起爆条件，就会产生一定比例的未爆弹。而这些未爆弹种类杂、散布广，因为结构和性能并不稳定，在受到外界刺激后，随时有发生爆炸的隐患，给部队官兵的生命安全带来一定威胁。因此，基地排爆室的排爆手们成为了不可或缺的存在。他们的工作就是搜索并清除每次演训后产生的未爆弹，为下一次演训提供安全保障。集合！近日，军事纪实记者走进陆军某合同战术训练基地，跟随这里的排爆兵经历了一次真实的排爆作业。今天的天气呢，整体还可以，但是呢有点大风，大风对这个排爆影响还是比较大的。特别是我们人员靠近这个未爆弹的时候，就担心这个大风吹着这个石头呢撞击这个未爆弹，这样的话就非常的危险。排爆工程师细菌卫2005年从国防科技大学毕业后，就开始从事排爆工作，至今排爆已有19年时间，排过的未爆弹有上千枚。曾荣获新疆军区新时代卫国戍边标兵，荣获个人3等功2次，带领排爆室官兵荣获集体3等功1次，技术高超，经验丰富。装具一上升，大家就要打起200%精神，能不能做到？把任务给大家明确一下，顺我手指方向，山梁向后延伸，白色靶标区域为我们这次搜排的中轴线，也是这次搜排的分界线。1组在右，2组在左。顺着细菌卫所指方向放眼望去，数平方公里的靶区就是他们常年作业的区域。上一场实弹射击结束后，参训部队上报，共产生了数枚未爆弹。下一次实弹射击训练计划将在第2天展开，这意味着他们必须在天黑前找到并消除剩余的2枚未爆弹，时间紧迫。进入核心落弹区，胆大心细，慎之又慎，特别是每走一步要仔细观察脚底下，是否明确？脚下已经开展了。每一步都要仔细观察脚下，是细菌卫对战友们说的最多的一句话。未爆弹撞击地表后，它的弹体残片有可能崩入土中，而令人难以察觉。一旦人员不慎踩到携带引信炸药的弹体残片，后果不堪设想。沟是我们观察的重点啊。山顶上呢，我们望远镜基本上一看，站在高处一看都可以看到，但这个冲沟一定要仔细观察。由于弹片爆炸崩落后四处飞溅，不起眼的草丛和沟壑角落很容易被人忽略，而这里面就有可能暗藏凶险。大家讲，这个区域一定要慢慢的，不能踩实，这是第2个，你要仔细看脚下，眼睛仔细观察。近1个小时的搜寻，细菌卫和战友们一无所获。的确，在数平方公里的靶区，想找到2枚未爆弹，犹如大海捞针。记者的心情也从一开始的高度紧绷，逐渐夹杂了些许焦躁。能不能看出什么弹少？这就是我们125破甲弹的鼻锥部。线索似乎出现了，在一处草丛边，
细菌卫发现了一块弹体残片。令人惊叹的是，残片仅有巴掌大小，可细菌卫竟然迅速判断出了残片所属的弹种和弹体部位。残片。根据这个，我们就可以大致判断这个区域就是重点还是125的什么弹？125破甲弹。对，125的破甲弹。这个呢，就是正常爆炸以后形成的。正常爆炸的都是小小的一些小弹片，一旦发现大的弹片，这个弹呢，肯定是爆炸不完全，就是因为地表撞击以后里面的药散了，所以说炸出来的弹片是特别大。根据细菌卫的判断，这块小弹片不是未爆弹的残片，看来这并非有效线索。而在这片庞大的、步步惊心的迷宫中，只有找到真正的线索，才能缩小排查范围。对于排爆手来说，这是一场排爆手和时间的博弈，时刻考验着排爆手的胆魄、经验和智慧。从事排爆工作呢，已经有快20个年头了。从05年开始接触未爆弹，前后呢，就是自己亲自排出的未爆弹呢，大概有1800多枚了，包括鉴定的大概有1万多枚。你处理的越多，不是说你把前面的经验可以完全照搬到后面同一个弹上去，就说每次处理的时候，那我都是在一个从零开始。就在细菌卫和战友们艰难搜索时，距离小弹片不远的陡坡处，一个新线索被发现了。这2个坑呢是一个弹打出来的，弹是从这个地方，对，入地以后，它进去以后，因为是圆锥形，哎，蹭着到这儿来出来，过去以后到这地方它又高了，它又蹭了一下，所以这个弹它也跳不远。小姚，它东这个地方，基本上往后延伸就可以找到。出现连续跳弹的弹坑，这让细菌卫的神经紧绷起来。他判断这极有可能就是一枚未爆弹，而接下来他的一个重要发现，更是证实了他的推断。像这个就很明显了，这个就是125破甲弹的尾翼，很可能是125破甲弹，因为它两次入地以后呢，撞击力度特别大再加上在地里面的摩擦呢，它有可能是这个断掉了弹掉这个地方非常有可能。未爆的话，它有可能这个弹摔烂了或者摔碎了，这个弹片呢会摔出来。速度有多高？细菌卫仅通过现场弹痕就推断出了落弹的轨迹和方位，这让随行记者再一次惊叹不已。而这种通过几个小细节就能顺藤摸瓜找到未爆弹的超能力，在徒弟们眼中早已司空见惯了。就是我们一般人都认为那是一个普通的一个擦痕，普通一个落弹点，但是他都可以看出来，它是一个确实是一个未爆弹这个经过的一个擦痕，他能够判断那个大概的飞行方向。多年的排爆经验让细菌卫磨练出敏锐的观察力。沿着他推断的方向，战友们通过望远镜向更远处观察。不久，果然有了一个惊喜发现。左边上梁上有一个弹，哪边？就在窝里面。那么，这枚弹是刚才发现的尾翼掉落的125毫米破甲弹吗？时间已经到了上午11点，细菌卫马上组织大家集合，沿着陡峭的山脊向落弹处进发。行进大约1个小时后，在山背的转弯处，排爆手李小瑶突然吹喇叭，举旗示意。等一下，昨天刚才在那发现了一个弹，大概是个这么长一个，比较生锈的一个。这个路太陡了过去不方便，不行咱从原路返回，从那个地方下去。那边有个大深沟可以上去，弹就在那个深沟上面一点点。又一个惊喜出现，所有人既兴奋又紧张。为了不影响进度，细菌卫将人员分为2组，一组继续沿预判方向前进搜索，另一组则跟随细菌卫处理新发现的未爆弹。由于弹体落在灵山的岩石上，
排爆队员换了一条路线，爬到灵山山腰处，才看清那里落着一枚105毫米混凝土攻坚弹的残体。看引信在不在？引信还在，主任。我的天，引信在。激光肯定是不行的，你这个没地方架呀。而且这个仰角也达不到，考虑过没有？仰角肯定达不到，搬也不能搬，这个绝对是不能动的。它引信在呢，好好的。这是一枚105毫米混凝土攻坚弹的未爆弹，但是它的引信并没有脱落，引信就如同弹药开关，在未爆弹性能已经不稳定的情况下，轻微的震动或触碰都有可能将其引爆。这种情况下是不能触碰的，但是呢激光又达不到，所以说呢就只能采用这个炸药去炸毁它。这枚未爆弹不够激光引爆的条件，也不能移动，只能用点燃导火索引燃炸药的方式将其炸毁。然而，排爆手们仍面临一个棘手的难题。车体往后仰，屁股往下坐，慢慢的往下走，好吧？我担心的就是说，这个导火索燃尽，我们人员还到不到我们安全位置，这是最危险的。因为这个山体太陡峭，然后对排爆员心理素质也是一个考验。安全区域等的话，等时间等得太长了，人心里面没底。从未爆弹所处位置跑到山下掩体需要用时2分钟，那么对应导火索也要做成能够燃烧2分钟，大概2米的长度。但下山路十分崎岖，排爆手回撤时用时很可能会比2分钟时间更长。为确保安全，谢军卫将导火索做成了正常长度的3倍。下山时间是2分钟，然后我们给它加上个3倍，就是按照6分钟，大概我们就是按照6米的时间算。减，好。这项任务由主排爆手李小瑶和副排爆手谢军卫来共同完成。此时，他们已经连续工作了近6个小时。其实，谢军卫也在担任带徒弟的任务。徒弟李小瑶想让自己尽快成长为一名经验更加丰富的排爆手，这次他主动请缨，担任主排爆手进行排爆。穿上35公斤重的排爆服，李小瑶每走一步都十分吃力，而他还要携带炸药爬上陡峭的斜坡，并完成装药动作，难度可想而知。你的这个手上的动作啊，都是轻拿轻放，把这个装药，比如说贴在这个未爆弹上，是很轻微的动作，因为你有可能会触发它的爆炸呀，它会影响到我的生命。其实心里面当时包袱是很重的，因为我确实它就相当于没有100%，相当于各占50%，你有50%的活，有50%的会死。排爆手手持炸药靠近未爆弹后，最关键的动作就是要将做好的炸药绑到未爆弹弹体上，而这个动作必须要轻而又轻，不能让未爆弹感觉到丝毫震动。因为我们打出去的未爆弹，它的引信是完全解脱的，完全解脱出来就属于一种待发状态。我如果撞击或者触动它的弹体，肯定会引起它内部结构发生变化，有可能就是保险完全解脱，撞击引信发生爆炸。导火索被点燃，李小瑶和谢军卫迅速开始下山，但是下山没有路，踩着一高一低突出的尖锐石块十分难走，再加上穿着笨重的排爆服，跑到掩体后的时间谁也无法预估。李小呢，因为体力消耗非常大，上去的时候，下来的时候呢，如果摔倒的话，就意味着我们这个到达这个安全隐蔽位置的时间就会增长。这样的说话对我和他呢都是非常危险的。来，收住。
用时2分10秒，两人成功下山，到达掩体处。接下来就是静静的等待。我看着秒表每跳动一下，我的心都是悬着的。时间快到了啊！3、2、1。这一次，导火索的燃烧时间似乎格外漫长。正常的起爆时间已经到了，但是呢，未爆弹没有响。时间又过去1分钟，可山上仍旧没有传来任何声响。我当时第一反应就是说，这个导索是不是没有拉着，啊，还是呢这个拉火管拉脱了？遇到未爆弹引燃后未爆炸的情况，必须经过30分钟的观察确认时间，然后再次靠近检查，查明原因。但刚才的操作无疑已经使未爆弹更加接近引爆状态。如果排爆手再次近距离作业，危险将成倍增加。可能应对这种突发情况，我的经验呢可能更加充足一点，所以说呢，最终决定呢还是我去当主排爆手。在排爆室官兵的眼里，细菌卫是顶梁柱。他判断这次的难度可能是从没遇到过的更为复杂的情况，因此，作为一名经验丰富的排爆老兵，细菌卫决定这次独自前往。30分钟后，细菌卫穿上排爆服，再次爬上山去。他不让我跟着他上去，让我在这个山沟这底下等他。虽然说主任没说，但我也自己也想得到，如果这个在排爆时候出现这个突发情况，主任肯定是穿着排爆服第一次扑这个弹上。情况不明的时候，我就自己亲自去上，亲自去处置。更多呢就想的是为战友的生命负责。我也觉得这是作为一个老官兵应该承担的一个责任。细菌卫沿着导火索向上检查，终于在距离未爆弹4米左右的位置发现了问题。它的导火索的前端呢有引燃的痕迹，但是后端呢没有引燃的痕迹，就是在导火索燃烧过程中出现了熄灭的现象。已经有燃烧痕迹的导火索不能再继续使用，细菌卫必须剪掉烧过的线，然后重新制作整套装置。细菌卫和李小瑶刚刚到达掩体后方，以安全姿势躺好，一声巨响瞬间笼罩整片山野。下午3点30分左右，一枚105毫米混凝土攻坚弹被成功破除。记者眼中这种避之不及的惊险瞬间，对于细菌卫和战友们而言，却是他们的工作日常。而在如此危险的岗位上日复一日，扎实的专业技能和严格的训练，或许才是他们应对各种复杂情况的底气。下午4点10分，细菌卫带领一组队员赶到了较早前发现的那枚未爆弹附近，与另一组队员会合。此时，另一组队员已经锁定了未爆弹的位置。应该是从这个方向过来，然后撞到这个山体后，然后撞击山体后，然后自行滑落在这个位置，因为有个大石头在这个位置，然后把它挡住了，没有继续掉到下面来。经过撞击和连续翻滚，这枚未爆弹的内部结构和性质早已发生改变。最危险的是它的隐性还在，这就意味着在排爆过程中，任何物体如果跟弹体发生直接触碰，即便再轻微的震动，都可能刺激它瞬间引爆。排爆手唐红主动承担了这个艰巨的任务。面对危险，每一个排爆手都不能放弃，都必须抓住每一个能磨砺自己的机会。就是我们必须要把自己置身于危险当中，才能够化解这个危险。
虽然说只是移动一个石块，但是呢，离这个石块离这个弹也很近，甚至有可能我们这个石头挪开以后呢，这个弹会滚落，就有可能是它诱发它爆炸的原因。顷刻间，空气中仿佛弥漫着令人窒息的味道。这一刻，极其考验排爆手的心理素质，心跳和呼吸稍有慌乱，挪动过程中就会因动作变形而引起未爆弹震动。感觉心里面还是有点害怕。刚开始的时候不敢碰它，拿掉之后感觉之后就真的就是如释重负，感觉心里面那个悬着石头感觉就掉下来了。挪掉石块，弹体的炸药装置部位完全裸露出来。接下来，激光操作手李光明将实施激光摧毁。现在这个屏幕上面就没有那个石头的位置，然后我们这个激光瞄准点就可以很清晰的看到我们那个弹的上弹带与下弹带之间这个炸药的部位，然后我们可以直接进行销毁。排爆手到，前方未爆弹执行销毁。报告，出光前准备完毕。好了。经过集体协作，这枚125毫米破甲弹也被成功摧毁。细菌卫带领战友们圆满完成了这次排爆任务。记者不禁好奇，20载春秋究竟是哪一股不竭的力量铸就了细菌卫这份坚如磐石的执着与守护？每排出一种未爆弹，就意味着消除了一个安全隐患。对我来说呢，也就感觉非常的有成就感。过硬的技术是守护的底气，强烈的使命感是执着的动力。实战化训练持续进行，排爆官兵的工作亦不曾停歇。他们凭借无畏的勇气与精湛的专业技能，为战友构筑起一道坚固的安全防线，默默守护着每一份安宁。